星期三，特朗普總統宣布將重置拜登政府時期提高嘅聯邦燃油標準。白宮話，此舉將會為全美家庭節省共計1090億元。特朗普表示，正式終止拜登實施嘅過於繁重同不合理嘅企業平均燃油經濟性標準。呢啲標準俾汽車製造商帶嚟咗好多問題，導致汽車價格持續上漲。企業平均燃油經濟性標準旨在降低排放，自1975年起實施。特朗普話，拜登時代嘅標準唔切實際，認為呢啲標準將迫使消費者轉向電動汽車。喺特朗普嘅新政策之下，預計新車嘅平均成本將會降低近1000蚊。特朗普指出，現有燃油標準嘅收緊會抬高汽車成本，加大家庭負擔。另外，佢簽署嘅大而美法案降低咗違反企業平均燃油經濟性標準嘅民事處罰，保護汽車行業免受重大罰款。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